国家“十四五”规划宣讲团本周抵港，通过多场会议向香港各界介绍“十四五”规划纲要，旨在帮助香港各界全面准确把握规划纲要精神，凝聚社会共识，更好融入国家发展大局。首场宣讲会周一上午在特区政府总部举行，主题为“把握国家“十四五”机遇，香港更好融入国家发展大局”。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在致辞中表示，“十四五”规划将为香港带来源源不绝的活力和千载难逢的机遇。香港中联办主任骆惠宁指出，“十四五”规划再次明确了香港发展新定位，并给予更多政策支持。现在需要香港社会进一步行动起来，唯有做好今天，才能赢得明天。此次宣讲活动从周一持续到周三，宣讲团一行先后走进香港特区政府总部、香港立法会、香港会展中心、香港公开大学、香港科学园等地，与特区立法会议员、特区政府有关官员、香港工商界及青年学生代表等展开座谈交流。周一下午，香港特区立法会就主办主题为“把握“十四五”新机遇，融入双循环新格局”的讲座。立法会主席梁君彦在致辞中表示，今天是第一次有中央部门领导及国家智库专家特意来到立法会，和议员就国家及香港的长远发展深入交流，别具意义。这个机会大家都期待已久。值得注意的一个细节，黄主任在进入宴会厅大门之前，特意转过身来，笑着和记者区的朋友们说了一声“大家好”。那这个亲切的动作呢，是引起了记者朋友们的一阵小激动。那这一次出席宣讲会发言分享的嘉宾呢，也是星光熠熠，包括像是国家发改委发展战略和规划司副司长胡朝辉、中国人民银行金融研究所的所长周成军，以及科技部成果转化与区域创新司的副司长黄胜彪。那从发言人的身份也看得出呢，是就着金融科技等专业领域呢做出重点分享。讲座结束后，国务院港澳办副主任黄柳权独家回应了深圳卫视驻港记者秦月的提问。请问可以方便分享一下感觉怎么样？王主任今天的感觉如何？参与交流的香港立法会议员张国军向深圳卫视表示，这次能够有机会在立法會與中央部門領導及經濟科技領域的專家進行交流，非常難得。今次呢一次嘅宣講團嚟到立法會呢，我覺得另外仲有一個作用係乜嘢呢？就係讓我哋每一位嘅立法會議員呢，係能夠有咗呢個十四五規劃呢，係深深進入咗個腦海裏邊啊！咁喺未來每一日喺立法會我哋嘅日子裏邊，無論係我哋提出質詢又好啦，我哋提出議案又好啦，或者我哋去審視政府嘅政策又好啦，我哋都可以呢係記得從呢一個國家十四五規劃嗰個角度呢去考慮相關嘅政策同埋問題。相關話題來連線特約評論員吳衛。吳先生您好。國家“十四五”規劃宣講團本周抵達香港，今天首場宣講會在特區政府總部舉行，您對此有何觀察呢？是的，美西“十四五”規劃事關我們國家新時代經濟社會發展主要目標。香港作為特別行政區，作為"一國兩制"實踐的重要主體，當然也有必要更深入地了解中央決策意圖，緊跟國家發展步伐，融入國家發展大局之中。香港的經濟騰飛在於背靠祖國廣闊的腹地。香港經濟的長期繁榮離不開祖國持續釋放的發展紅利。“十四五”規劃蘊藏的新的發展機遇，也正在向香港特區張開雙臂。一個細節值得注意，那就是香港中聯辦主任駱惠寧今天在致辭的時候他開篇提及的國家“十四五”規劃宣講團此行是專程來港宣講。專程二字的分量可見一斑，這是中央對香港的親切關懷和大力支持。駱主任的致辭提綱挈領，3個主旨句分別帶出他想分享的3個觀點：認清國家規劃要求，全面把握香港發展方向；融入國家發展大局，不斷提升香港競爭優勢；還有善用國家政策支持，努力開創香港發展新未來。我個人認為這不僅是駱主任的個人看法，在更大程度上傳遞了來自中央對香港的期盼。從實際上來說，宣講團選擇在此刻入港，我認為也是很妙的。一方面，香港已經走過了由亂及治的2年，但另一方面，眼下3場選舉正在緊鑼密鼓的進行之中，一場事關香港由治及興的大討論正在香港各界展開。無論是特區政府的管制團隊，還是有意在香港政界嶄露頭角的參選人，亦或是手握投票權的香港市民，國家頂層設計為香港帶來發展機會，它絕不是一個空泛的國家議題，而是事關香港各界福祉的這個現實議題啊。
从国家的角度来说，专程派人在香港宣讲“十四五”规划，它充分体现了中央对“一国两制”事业的坚定不移，充分体现了中央保持香港繁荣稳定的坚定不移。也正由于“一国”与“两制”的辩证关系，如何让香港社会准确理解“十四五”规划，精准把握国家机遇，搭上这一班开往春天的列车，正是宣讲团赴港的重要任务。那在您看来，“十四五”规划宣讲团在香港的听众都有哪些人呢？又传递了哪些信息呢？这个问题很关键。由中央选派的宣讲团专程来到香港，由谁宣讲，对谁宣讲，当然是问题的关键的。在我看来，听众主要分为3个层面：首先是特区政府管制团队，其次是立法会议员，然后就是香港各界的市民朋友。所以，宣讲团此访不仅仅是宣讲，更带着一同商讨的诚意，带着宣讲的任务，更肩负了倾听香港各界声音的使命。说到这里啊，有必要提醒大家厘清“十四五”规划对于香港的意义。它绝不是中央所谓横跨深圳河对香港下的指导棋，更不是一些人揣测的被规划。在我看来，“十四五”规划之于香港的主要意义在于，国家为香港发展提供了一系列开放性的发展机遇。这些机遇并不是隔空投喂，也不是大包大揽的所谓强制性措施。归根到底啊，它能否从机会变成现实，关键还是要靠香港各界自己看清楚、想明白、动起来，积极主动地迎接机遇，抓住机遇。我相信，在民族复兴的伟大征程上，香港不应也不会缺席。值得注意的是，在今天首场宣讲会的大合影环节，在台上出现的不仅有国家发改委的相关司局负责人，还有来自科技部成果转化与区域创新司的相关负责人。与之相对应的，香港特区政府相关司局负责人也都一并出席。在我看来，这当然意味着宣讲会的主旨不仅在于宣讲，更在于对接。不仅是思路上的对接，更是出路上的对接，是政策上的对接，更是产业上的对接。这让我想起执新闻的同事们此前采访梁振英、采访这个林郑月娥以及特区政府相关部门负责人的时候，大家都不约而同地提及了香港经济发展遇到的瓶颈与有待发挥的优势。我相信这场宣讲会之后，围绕科技创新与成果转化，香港至于深港合作，至于粤港澳大湾区，都会有更大的利好释放。我相信香港特区政府管制团队的公务员们能够在这场宣讲会上听懂国家对香港更好融入国家发展大局的呼与鼓，这当然也是重任在肩呐。好的，也谢谢吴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正在新加坡访问的美国副总统哈里斯周一与新加坡总理李显龙举行会谈。在会后的联合记者会提问环节，所有问题都集中在阿富汗局势。目前，拜登政府因从阿富汗仓促撤军造成的混乱，正面临国内外强烈谴责，更导致众多盟友对美失去信心。不过，哈里斯强调，美国依然是世界的领导者。周一上午，李显龙陪同哈里斯在新加坡总统府检阅了仪仗队，这是哈里斯就任美国副总统后首次访问东南亚。在两人的会谈后，哈里斯与李显龙举行联合记者会。Madam Vice President, what's your message to America's partners about U.S. commitment to its longtime allies in light of this issue? 记者会上，所有记者的提问都跟阿富汗局势有关。哈里斯为拜登政府决定撤军进行辩护，并反复强调，目前最重要的工作就是如何从阿富汗撤离。I think there's going to be plenty of time to analyze what has happened and what has taken place in the context of the withdrawal from Afghanistan. But right now, we are singularly focused on evacuating American citizens, Afghans who worked with us, and Afghans who are vulnerable, including women and children. And that is our singular focus at this time. 英国路透社的分析指出，哈里斯此时访问亚洲，其重要任务之一就是要说服新加坡和越南的领导人，美国对东南亚的承诺是坚定的。And that is exactly the point. The reason I am here is because the United States is a global leader. And we take that role seriously, understanding that we have many interests and priorities around the world. I am here in Singapore as a reaffirmation of our commitment to our membership in the Indo-Pacific region,
our partnership, long-standing partnerships. 对此，李显龙的回应耐人寻味。他表示，新加坡对于拜登政府撤军的决定表示理解，但美国接下来将采取怎样的行动才是更加重要的。We are watching what's happening in Afghanistan on the TV screens today, but what will influence perceptions of U.S. resolve and commitment to the region will be what the U.S. does going forward, how it repositions itself in the region, how it engages its broad range of friends and partners and allies in the region, and how it continues the fight against terrorism. 李显龙还宣布，新加坡将提供一架 A330加油机，协助美国从阿富汗撤离人员。哈里斯对此表示感谢。新加坡空军的该架多用途加油机于今年4月获得全面作战能力许可，能够同时执行空对空加油和空运等任务。周一，哈里斯还与新加坡总统哈利玛举行会谈。下午，哈里斯前往张伊海军基地，并参观了美国海军塔尔萨号滨海战斗舰。目前，美军在全球部署了6艘滨海战斗舰，其中2艘就部署在新加坡，分别是查尔斯顿号和塔尔萨号。事实上，新加坡并非美国的军事条约盟友，但由于其位于全球战略枢纽位置，而且同意美军进驻，已经成为美国在该地区最强大的安全伙伴之一。2013年，美国海军自由号滨海战斗舰进驻张仪，这也是滨海战斗舰服役后首次进行战斗部署。之后数年里，美军轮换部署的滨海战斗舰频频搅局地区局势。周一，两国还达成了一份安全协议，通过向新加坡轮换部署美国 P-8飞机和滨海战斗舰，重申美国在该地区的存在。除了防务领域，双方还启动了一系列新合作的领域，包括网络安全、气候、经济、疫情以及太空领域的合作。在网络安全方面，新加坡的网络、国防和金融机构和美方对等机构签署了3项协议，加强在关键技术、关键基础设施保护、数据安全和最佳实践共享方面的合作。在经济合作方面，两国将举行供应链对话，讨论全球供应链等议题。更多的还是要加强和东南亚的一个传统的这种伙伴国的这种关系啊，另外一个对一些涉及到美国的一些关键的利益的一些问题上啊，美国还是要倾注一些力量。新加坡在美国整个的一个亚太战略中啊，新加坡应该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特别是在新加坡李光耀时代啊，美国在一些亚太地区的一些重要的问题都会美国方面都会咨询。哈里斯此次亚洲行之前，外界预计南海议题将是其重点之一。在与李显龙的会谈中，哈里斯确实也提到南海问题，重申美方对维持所谓南海自由开放的承诺。I reaffirmed in our meeting the United States' commitment to working with our allies and partners around the Indo-Pacific to uphold the rules-based international order and freedom of navigation,including in the South China Sea. 但外界注意到，李显龙在记者会上并未提及南海。近来，新加坡方面在多个不同场合表达在中美之间寻求中立的立场。日前，新加坡外长维文在接受新加坡亚洲新闻台专访时表示，在中美两国的关系中，新加坡是有用的，但我们不会被利用。李显龙也数次在公开场合警告美国不要提出站队的要求。8月3号的阿斯彭安全论坛上，李显龙再次警告美国不要咄咄逼人地挑战中国，称华盛顿日益强硬的对华路线非常危险，呼吁美方调整心态。这个心态实际上是不利于这个中美之间的这种良性的这种竞争啊，甚至呢不利于整个世界经济的这种复苏啊，因为我们知道中美都是世界的2大经济体，那么这2大经济体不能够进行这种和平共处的话，那可以说对全世界都是一个灾难。在新加坡的访问行程中，哈里斯将于周2发表演讲，详细概述拜登政府对该地区的愿景，并会晤商界领袖。随后，哈里斯将访问越南，这也是越南战争结束以来首次有美国副总统将到访越南。预计他将提出经济、安全、疫情等相关议题。
距离拜登下令情报部门调查新冠病毒起源报告的期限剩下1天，知情人士透露，调查目前没有任何实质性进展，但美国仍打算如期发布报告，并在报告中炮制病毒来自武汉病毒研究所的诱导性结论。同时，美国还施压世界卫生组织尽快启动对华第2阶段溯源，并企图纠集盟友，必要时在世卫组织框架外推进所谓第三方独立调查。临近发布时间，美方为何干脆撤下遮羞布，执意演这场闹剧？接下来的剧本会是什么？来看看报道。因为拿不出所谓中国病毒源头论、中国实验室泄露论的实质性证据，美国情报部门针对中国的新冠病毒溯源调查迟迟未有进展披露。有知情人士透露，为配合炮制相关调查报告，美政府正加大操纵美国媒体进行相应舆论造势，如向美媒提供编造的中国实验室泄露论虚假证据等。据悉，为达到这一企图，美政府持续向美媒喂料，抛出编造的虚假证据，鼓动有关媒体密集发布不实报道，并放大世卫组织及国际科学界等各方对华不利的声音。近日，美政府又鼓动个别媒体重新翻炒中国野生动物市场源头论，作为坐实中国病毒责任的备选方案。比如，美国彭博社上周2就发表了一篇炒作新冠病毒与华南海鲜市场关联的报道。此外，有知情人士称，美国正纠集盟友，向世界卫生组织及其总干事谭德赛施压，要求尽快启动对华第2阶段溯源，并以各种方式诱压国际科学界人士向中方施压。与此同时，美国还向中国周边国家作为对华溯源调查的突破重点，以疫苗援助等筹码对这些国家威逼利诱，换取后者帮助炒作中国病毒源头论，并借此在中国与周边国家间打蝎子，遏制中国在亚太日益扩大的影响力，维护美地区主导权。拜登借疫情这事儿对中国打政治战，政治战呢分2个层面，一是司法战，2呢是舆论战。他想推司法战，就是联合世卫组织，包括所谓的这个疫情的调查，最后就是要死死的给中国扣上这顶帽子，然后呢从法律的角度要求你要赔偿，这是他的理想状态。但很显然做不到，那现在就只能变成舆论战，就是尽可能的拉上他的盟友，拉上包括在一些像世卫组织这样的国际组织里面加以渗透和影响。今年3月30号，中国世界卫生组织新冠病毒溯源联合研究报告正式发布，其中明确表示，新冠病毒极不可能由实验室引入。然而，这份由多国科学家经过调查共同做出的报告却一直不被美国方面认可。5月26号，白宫发表声明称，总统拜登已要求情报机构加倍调查新冠病毒起源的信息，以确认病毒是否从实验室泄露。声明同时指出，拜登还为这次调查设定了90天的期限。外界注意到，白宫要求不是科学机构的情报部门去调查，此举颇为可疑。美国情报部门造假在历史上可谓劣迹斑斑。美国曾用一瓶洗衣粉作为情报机构调查获取的伊拉克研制生化武器的证据，据此发动伊拉克战争；还以所谓叙利亚民防组织的一段摆拍视频作为情报，对叙利亚发动空袭。曾任中情局局长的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就为美国情报部门亲自下过经典定义。I was the CIA director. We lied, we cheated, we stole. It was like we had entire training courses. 众所周知，病毒溯源是一个科学问题，需遵循科学精神和科学方法，依照科学规范去调查求证。历史上，人类对一个病毒的溯源工作可能长达数年至数十年。拜登政府将一项自然科学的调查任务交给完全没有相关经验的情报部门，并勒令其限期完成。显然，这种所谓的病毒溯源调查从一开始就是反科学的，无非是要制造出自己想要的所谓证据，最后得出的肯定是一个事先设定好的结论罢了。不过，随着多国科学家对新冠病毒溯源的持续研究，已经有多项研究显示，新冠病毒的出现时间要早于先前的已知时间。有媒体报道显示，2019年12月13号至2020年1月17号，美国有9个州常规献血存档样本进行新冠病毒检测，其中有106份呈现抗体阳性反应。2020年1月2号至3月18号期间，美国50个州24079份血液样本中，有9份样本检测到新冠抗体呈阳性。
近日，美国北卡罗来纳大学生物实验室和该校素有冠状病毒猎手之称的巴里克教授持续引发媒体关注。外界关注的重点在于巴里克在人工合成冠状病毒方面的高超技术、北卡大学生物实验室糟糕的安全记录，以及巴里克同德特里克堡非同寻常的合作关系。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一表示，美国是重组病毒研究开展的最早、能力最强的国家，也是全球冠状病毒研究的最大资助者和实施方。据报道，巴里克教授早在1990年就开始了重组冠状病毒的研究，其团队早就具备极其成熟的冠状病毒合成及改造能力。巴里克本人曾在去年9月接受意大利国家电视台采访时称，他可以做到人为改造病毒却不留痕迹。事实上，只要调查巴里克团队及其实验室，就可以澄清对冠状病毒的研究有没有、会不会产生新冠病毒。美国处心积虑地试图证明武汉病毒研究所泄露了新冠病毒，但是世卫专家已经2次到访了武汉病毒研究所，得出病毒自武汉实验室泄露极不可能的结论。那么请问，美国什么时候能邀请世卫组织的专家到北卡大学的生物实验室和德堡美国陆军传染病医学研究所去进行调查呢？我们奉劝美方不要再往别人的身上泼脏水，先把自身实验室的情况调查清楚再说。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我们看到最近一段时间以来，中美两国围绕着新冠病毒溯源问题而展开的博弈越来越激烈，您对此如何解读呢？确实，这段时间以来，中美两国正在4个看不见硝烟的战场上展开着激烈的博弈与较量。第一个战场就是情报战。早在今年5月份，拜登总统本人已经亲自下令，要求美国中情局必须在3个月内就新冠病毒起源问题拿出一个明确的调查结论。第二个战场，这是网络战。美国中情局正在利用其在互联网技术领域中的优势，通过掘地3尺的方式，企图找到所谓病毒来自于中国武汉实验室的相关证据。那么第3个战场，这是外交领域。美国正在动员其所有的盟友，就新冠病毒起源调查问题向中国施压。第4个战场就是舆论战场。西方国家正在试图利用其掌握的舆论话语权优势，给中国施加所谓道义上的压力，而中国则在这4个战场上同时向美国展开了自卫反击。那么很显然，拜登向美国中情局下达的90天限期即将到期，是中美在这4个战场上的博弈与较量进一步走向激化，甚至是走向白热化的原因。中方如此重视这件事情，显然又是因为中方已经预估到了美国中情局的嘴巴里面吐不出象牙，他们费了9牛2虎之力即将出台的这份报告，一定会得出一个对中国不利的结论，甚至是会对中国进行有罪推定。中美双方最近几个月来的博弈，其焦点都是冲着美国中情局即将出台的这份报告而来的。美国要将屎瓶子扣在中国头上，中国当然要坚决反对。最近所采取的措施就是要事先消毒。中方一直在指责美国企图将病毒溯源这一科学问题政治化，对此您又是如何看？在美国前总统特朗普执政时期，美方将病毒溯源的科学问题政治化，做得非常明显，非常的赤裸裸。特朗普政府将病毒溯源问题政治化，具有典型的单打独斗的性质。那么相比较起来，拜登政府将病毒溯源这个科学问题政治化的手法，则要更加阴险一些。这主要表现在2个方面，一个是拜登政府不仅继承了特朗普政府在新冠病毒溯源问题上对中国进行了有罪推定的做法，而且企图联合美国的所有盟友，包括日本、五眼联盟成员、7国集团等等，以群狼战术的姿态向中国发起围攻。二是拜登政府在新冠病毒溯源问题上还玩了一个自以为很高明的策略，也就是企图通过世界卫生组织来向中国施压，要求对中国进行第2阶段的溯源调查。除此之外，
新冠病毒溯源问题政治化，还体现在美国国内的政治斗争上。本月初，美国国会众议院共和党人单独公布了一份新冠病毒溯源报告，不仅称有大量证据显示病毒源自于武汉病毒所，而且认为病毒有可能是经过基因改造过的。很显然，共和党想在美国中情局90天期限来临之前发表这个报告，不仅仅是为了抢民主党与拜登政府的风头，而且更为关键的是，他们要逼迫拜登政府得出一个对中国更加强硬、更加不利的病毒溯源报告，以防止拜登政府对中国放水。那么，面对美方在新冠病毒溯源问题上对中国采取的咄咄逼人的攻势，中国又应该如何来化解呢？我注意到，面对美方将病毒溯源问题政治化，以及对中国采取的步步进逼的姿态，中方不仅没有后退，也没有一味的防守，而是采取了反守为攻、以攻代守的策略。这主要体现在3个方面：一是在美国将矛头对准武汉病毒研究所的时候，中国也针锋相对地要求世界卫生组织调查美国德特里克堡实验室；二是在西方舆论先入为主的报道病毒来自武汉实验室的时候，中国环球电视网也用联合国确定的6种官方语言，就是否应该对美国进行病毒溯源调查这个问题，在各种社交媒体平台上发表了民意调查问卷。3是环球时报发起了民意征集活动，要求世卫调查美国德特里克堡生物实验室，并征得了多达2500多万个网友签名。我认为中方的这个一系列的举措，不仅起到了对美国发起反击的作用，而且更为关键的是，当美国为首的西方企图在国际上混淆视听、抹黑中国的时候，我们可以在国内起到号召民众认清大形势，以及团结民众、稳定人心的作用。也就是不管你境外如何谣言四起，只要国内民众万众一心，我们就可以始终保持战略定力，做到任凭风浪起，稳坐钓鱼台。好的，也谢谢刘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台湾自产的高端疫苗周一开打，虽然名字叫高端，但该疫苗的保护力和安全性至今备受质疑。从研发到临床试验，再到审查并获得紧急使用授权，高端疫苗都给外界赶鸭子上架的印象。为了给台湾民众信心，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周一亲自上阵直播打高端疫苗，但仍被舆论质疑是在打生理盐水。为了力挺台产疫苗，给民众信心，蔡英文周一早上接种高端疫苗。蔡英文办公室还直播了整个过程。要出厂的疫苗高端，好的，谢谢你。不过，台湾坊间已经盛传蔡英文已在4月施打2剂 BNT 疫苗，所以他在媒体镜头前打高端疫苗，实际上会是生理盐水，根本就是作秀。而打生理盐水的说法并非空穴来风。此前，台湾地区前副领导人陈建仁夫妇曾参与该款疫苗的2期临床试验。陈建仁7月15号透露，自己和妻子施打的都是安慰剂，也就是生理盐水。你蔡英文为什么会让人家这么不信任？这是蔡英文的信任危机耶，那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他接下来应该只剩下跛脚一途，从疫苗可以看得出来。那所以，但是以蔡英文的性格，他会更加重，我要抓住这些权利，最后呢，可能会引起上下的对立。我觉得，在10月份应该是非常大的危机。台湾知名媒体人中广董事长赵少康此前呼吁蔡英文，为了遏制谣言，蔡英文可考虑在注射高端疫苗前，先公开抽血检验有无新冠病毒的抗体。他还表示，根本不相信蔡英文会打高端疫苗，直播只是作秀，欺骗老百姓。民进党当局为了推销自产高端疫苗，可谓用尽手段。先是由高官宣示高端的优异，高端通过紧急授权后，又利用预约平台让不知情的人勾选高端。还有很多外劳因为不懂而莫名其妙被安排打高端。如今这个主意又打到新兵身上了。台湾媒体报道，台行政部门命令对9月入伍新兵进行快筛及疫苗接种。外界质疑是否新兵只有高端疫苗可打。台防疫指挥官陈时中先是称有什么疫苗就打什么疫苗，不会强迫，接着又语带威胁地称，但你选择的品牌到货速度慢就比较慢打。
台军方还称，将依照当局整体政策，配合分批疫苗的期程、数量等，按照战备任务的优先级分批逐步为官兵接种。有分析称，开放高端预约后仍有剩余疫苗，当局于是要求军人帮助消化。有尚未服役的年轻人表示，宁愿当逃兵被关，也不要打高端，原因是怕会死掉。也有民众说，入伍不想要打高端，第3期实验还没做完，感觉被当作白老鼠，测试也没钱拿。当兵我就给你打高端，那我不要。会逃兵吗？我逃，我一定逃了。一定逃啊！逃啊！因为被抓起来关，也不要被打高端，我愿意直接被关了。打什么疫苗？我高什么不 OK 啊？他不是实验还没做完就硬要上吗？就感觉我们像白老鼠，然后我们去测试也没有钱拿。台北市长柯文哲调侃民进党当局，虽然军人以服从为天职，以前香蕉生产过剩就给台军吃香蕉，菠萝不能外销也叫他们吃菠萝，但军人是台湾的命脉，可以的话还是尽量给他们比较好的待遇。高端疫苗之所以得不到台湾民众信任，是因为其安全性、保护力无法让人信服。而民进党的政治干预更导致疑点重重。在安全性方面，这款疫苗目前只完成2期临床试验，3期试验还在南美洲国家巴拉圭进行。可是3期试验中期报告都还没出来，民进党当局食药管理部门7月19号就火速通过审查，让高端疫苗获得紧急使用授权。岛内医学专业人士质疑，这违背一般药品和疫苗的审查先例。国民党民意代表甚至爆料称，高端疫苗在做1期临床试验时就已经开始生产。这个批次还在做第1期实验的时候就开始生产的。在保护力上，台湾当局卫生部门以及高端生技公司都不敢拿出保护力的相关试验数据。台当局对高端疫苗紧急使用授权的审查标准，也不是国际通行标准，而是台湾独创的一套标准。岛内不少疫苗专家都认为，这个审查标准是世界上最低的标准。而民进党当局不按国际通行标准审核，急着通过高端疫苗紧急使用授权，则被质疑藏有炒股发财等政治利益猫腻。高端生技公司的股价在疫苗解盲前大涨一波，从1股80元新台币一路涨到400多元新台币。当时台湾舆论就质疑民进党高官集体炒高端股票，所以才极力护航高端疫苗。正因为这3大疑问没有得到解答，台湾民众对高端疫苗毫无信心。台湾防疫指挥中心开放高端疫苗预约以来，虽然有60万人预约登记，但指挥中心统计数据同样显示，若有选择空间，愿意选择高端疫苗者仅为0.31%。台湾的疫苗到现在应该需求的5700万之60%。它又占了多少？还不到1%耶！就是当你清醒的时候，会发现它真的少之又少，少到可怜，少到你没办法能够支持你的疫苗政策。所以这一波看起来好像有用，似乎高端被人家所接受，那个假象，这个假象就是要试图能够稳住他的政权，稳住人家的信心。我觉得那是很可悲的一种屈服了。你屈服在自己的谎言之中。香港中评社的分析认为，民进党当局拒绝放行更多国际认证进口疫苗入台，造成没有疫苗可打，有相当比例接种者应是出自无奈，被逼到不得已，为了饭碗或不被社会歧视，只好接受。这种怨气会累积，明年的9合1地方选举，包括因缺疫苗导致民众消费信心不足、经济复苏缓慢，以及被迫打了可能没有保护力的台产疫苗，未来也难取得国际疫苗通行证，这些都会被算总账。民进党当局疫苗政策如同走钢索。国际军事比赛2021中国库尔勒赛区周一进入首个比赛日，以赛道难度大和射击要求高而闻名的苏沃洛夫突击项目率先展开竞逐。苏沃洛夫突击项目以俄罗斯著名军事家苏沃洛夫命名，步战车组要在高度浓缩复杂战场环境赛道上敏锐观察、高速机动、迅猛打击，体现了苏沃洛夫提出的观察、快速、猛攻战术3原则。今年共有中国、俄罗斯、白俄罗斯、委内瑞拉4个国家参加这个项目，在4个比赛日内进行3轮单车赛和1场接力赛。除俄罗斯使用自带的 BMP-3 步战车参赛外，其他参赛队均使用中方提供的 86A 步战车。比赛首日是单车赛，4个国家参赛队各派1个步战车组，2为一组，采取错时发车、分别计时的方法进行比拼。每个车组根据裁判长的指令，间隔2分钟出发，沿规定赛道行驶2.5圈，途中要通过涉水场、土岭、车辙桥等12个障碍，并在2个射击阵位完成3次射击。单车赛是要求每个参赛队参加3个车组，
分别参加比赛。接力赛是3个车手同时参加比赛。单车赛重点考量的是单个车主成员对装备的掌控能力。接力赛重点考量的是整个参赛队就3个车主的整体训练水平。蓝色步战车前进。随着裁判长一声令下，步战车冲出起点。首先发车的是悬挂蓝色旗帜的俄罗斯车组，过障射击、涉水爬坡，一路驶向终点。2分钟后，委内瑞拉车组也驶出了起点。中国车组按照抽签顺序第3个出发，车长赵振龙、炮长田志龙、驾驶员丁虎来自陆军第82集团军某旅，均是首次登上国际赛场。中国车组快速通过机动越障路段后，漂移进入射击正位，3名参赛队员领弹装弹一气呵成。随着砰砰声响，远方5个随机显示的靶标应声而倒。白俄罗斯车组第4个出场，使出射击正位，战车一路飞驰，快速转弯后加速冲入涉水场，激起数米高的水花。比拼精彩激烈，保障及时有力。比赛期间，裁评、导播、抢修、医疗、安保等保障力量全时在位，营造了良好的竞赛环境。与此同时，本次赛事通过多个网络平台全程直播，保证了裁评工作阳光透明，也让广大网友同步观看了现场的精彩画面。第一个难呢，就是这个机动越障的难度。这个整个赛道它是12个障碍物，既对驾驶员操作车辆越障提出了要求，也对车辆越障的技术性能也提出要求。第二个呢，就是在靶标的命中上，2个射击正位，它分别要完成就3次射击，而且射击是不同类型的靶标，距离不固定，这个显示的时间也非常短。这是在训练过程中，你要及时发现是吧命中来解决这个问题。障碍物的设置应该说非常规范，标准很高。这个对战场上检验我们驾驶员的操作能力，检验装备的这个整体性能，更加符合市场要求。是的。随着最后一个车组冲过终点线，当天比赛顺利结束。中国车组取得苏沃洛夫突击单车赛首轮第1名，俄罗斯、白俄罗斯分别成绩位列第2、3名。